第3天。嗨，我也看不懂我在拍什么了，真的。现在我们在益富堂，然后这里都是卖土产的，都是他们自己的牌子诶。益富堂。这应该是他们做饼的吧？这应该是他们做饼的那个印，来吗？太阳饼哦，旁边。旁边。是什么？南瓜香片。八瓜。诶，是吗？啊，是哦。八瓜。不卖的。八瓜。麻辣，哎呦。自己做啦，不必买啦。自己做省多少的嘛。好吃耶。这样。好吃。我们买东西，买什么？买南瓜子、香片，还有买橄榄。它这里的东西都是真材实料做的，都是现场做的，所以他这边做了，然后就来这边卖。我们在忙着买东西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个人，你看来做么？你看来做么？你来做么？啊？你来做么？看 Facebook 了。你来到这里看 Facebook 啊？人家在 shopping， 你看 Facebook 啊，爸爸？是啊，让他们大买特买吗？所以你不要管了啊。哎，你不要买东西。我没安排。这里的计程车，他们叫小黄，可是这个很大。我们的车，这里很晒，然后我们先要坐船，然后给你们看一样东西。这里不可以玩 Pokemon Go 哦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不可以玩。现在我们要上船，很摇。上船喽！哦，我们从那边进来这个船，我们还要再过去那只船。跳给我吧，跳来，跳给我。好，几位？8位。哇哦，这里好美。现在我们在日月潭极享受。我们的船走了，我们要等多半个小时。冤枉哦！我们 miss 了船，我还特地跑过去，热得要死，买一支 ice cream， 给我一支雪糕。雪糕好30，一个雪糕。好，谢谢。雪糕。热，我还穿到这样，穿错衣哦。原来台北比较冷，然后台中还没有这样快冷。现在学到了，没有做功课。我在这里看到了一样东西。在台湾呢，我竟然看到这个东西。我们刚才坐完那个日月潭的那个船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坐缆车上去九族文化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上去九族文化馆，我们要坐缆车了，缆车。我们现在在九族文化馆，很美。我们现在在国宫在哪里？可是这里很美，你看到皇宫，
超美的。来了。欢迎光临，欢迎光临。我们现在在庐山吃了好饱的饭，很好吃。现在我们在等我们的导游来了，上蜜月馆。我们要去蜜月馆。我们现在要走吊桥去我们的酒店。旅馆。啊，旅馆。没关系，你们听得懂就好。我们的 hotel 在台湾不可以讲酒店，酒店是找酒店就是喝酒有小姐陪的地方叫酒店。对，以后来不可以讲酒店，要去旅馆。如果你跟别人讲说去酒店，有的人会想说，哎，你怎么这么不正经？人家说家旺学坏的去酒店。这个就是我们的吊桥，然后本吊桥限重30人，所以不可以全部都过，摩托也不可以进，因为严禁。啊，这里还有一条路，很有 feel， 超有 feel 的。吊桥好暗哦，可是它就是吊桥，然后其实也不是很高啦，哦，很摇，起来真的很摇，那真的很摇，它是真的在摇，超恐怖。可是这是我们唯一，不是唯一啦，算是最靠近的一条路，是去我们的旅馆的。下面是河流，不懂算不算河流还是算水沟，很摇，超级摇。到了，耶！这个很美啊，超美的。谢谢老板。啊，对，谢谢。那一家它的，啊，没有，他被吐出。那家它的正在走路去我们的 hotel。没关系啊，你早上起来可以来这边逛啊。你早上一早起来就来走一走啊。我们今天来蜜月馆，本来度蜜月，但是我们拖了一个 spotlight 来这边，怎么办呢？丢掉吧。丢在那里？丢进温泉。温泉在那里。这边哦，那里到处都是呢。小溪也可以把你丢进小溪。这是我们的 hotel， 不要讲酒店了，要讲 hotel， 超美的。我们的行李早就到了，我来介绍我们的 pianist。我们的 pianist， 喂，弹，我要听圣诞节歌 ，Hello，Hello，